好，第三个又是什么呢？这是一个让我们录的音可以转成 MP3 的工具啊，它是一个压缩档。好，我们把它点2下打开以后，按下解压缩到。好，这个解压缩到哪里呢？我有放在这个解压音效剪接下载点这里，在最下面这里有没有？当我们在下载的波形转 MP3 的这个工具的这个最下方，我已经把路径标在这里，你只要把它复制下来，然后在解压缩的时候把它贴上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回到这个解压缩工具这边来，我们到路径上贴上。这个时候你看到沙漏会跑一下，对不对？它会找这个资料夹，找到以后我们按下确定。好，这边有一个按钮确定，这样它就会解压缩到指定的位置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将来我们就可以将这个档案录成 MP3。